在座的学员们，大家晚上好。我是吴明瑞琴，你们也可以叫我 SK。我认识长生学只有10年而已了老师已经26年了。那我学习长生学，并不像你们这样坐在新加坡里上课。我是和我先生一起到马来西亚一个小乡村里面学习的。当天我们还是开着车，路途遥远的去到那个地方，打了6天的假期到那边去上课。那么我可以说，认识长生学真的很有福报。为什么我这样说呢？因为长生学能够助人、帮助人、助己，还可以调整动物、植物、电子仪器也可以哦。你们相信吗？有人在笑啦。怀疑啦，没关系这都是我和我先生两个的分享。那我先讲我的见证那某一个公共假期里面，我和我先生到苏金吊桥去爬山。当时我们到达目的地的时候，乌云密布的，老天不作美天是暗下来的，但是还是阻止不了我俩爬山的意愿那我们就赶紧，因为天是暗下来了，我们就把我们的2台手机、皮包，还有车钥匙放在车子里。这个时候我们就锁上车子，只带走那个7次的遥控器，就往背包里放了，我们就兴冲冲的去爬山了那当我们到达目的地的时候呢，不是目的地，半山腰的时候呢，突然间就下起了大雨。这个时候，我们就边跑边走的，因为路途滑嘛，不可以跑得太快嘛，所以我们就边走边跑的，到附近的那个亭子里，避雨嘛。这个时候，我们2个都好像落汤鸡了，湿透了。真正的那个风吹来，一阵一阵的寒风吹来，可是感觉到会冷嘛，身体会冷嘛。突然间我们就说，不如我们就静坐吧，长生学可以取暖哦。那我们就找了一个角落，就坐在那一边静坐。但是很快的，只有半个小时，很快半个小时过去了，那个雨水也小了。这时候我们就说，不如我们就走回停车场去取车，不走了。那我们2个就慢慢的走回停车场。当我们来到停车场的时候，我就往我湿透的背包里面取出我的遥控器。这时候见到什么呢？我的遥控器就这样拿着，那个雨水一滴一滴一滴的滴下来，LED 灯也亮起来，可以用吗？你说不可以嘛？这时候我先生就赶紧把他随身的毛巾拿出来，搓擦又吹吓到了浪费了20分钟，但是再尝试还是不能够操作。这个时候我就说，不如我试试吧，我用长生学来调一下。10码多当活马医嘛，不要笑。没有办法，因为这时候没有手机，没有皮包那还有周围也没有人。这个时候，我先生他的眼睛瞪着我看，可以吗的意思，很怀疑的。那我就说试试看反正都是在雨中这样淋雨了。于是我就这样双手撑着那个伞，双手就这样子握着10分钟而已。那我就尝试再一按，这次有没有声音有哔的一声，哇，开
开心的不得了。那我们两个都傻呆了，也不能够相信，真的能够操作。所以学习程式学是不是很有福报啊？对呀。这个时候我们都非常的开心，这也是我很久以前的见证。那我这个时候赶快开了车门，拿起我的手机，就打个电话告诉我家人，我是小孩。他们就说：“妈咪，你很棒嘞！”可是我告诉他，不是我棒，是长生学真棒，真的感恩。那还有一个，那这个也是调整电器的，也是一早我和我家人一起出门带着孩子一起出门。到傍晚的时候，我们要回到家。这个时候，我家的冰箱开着，没有关紧，也不知道是昨晚呢开的，还是早上我们出门的时候忘了关上。这个时候里面的那些冰冻肉都全部溶解了，而且没有那一股气，旁边的门旁边都非常的烧。这时候我们就赶紧关电嘛，把里面的东西清出来。那么温师兄就直接就把它清洁掉。我就告诉我的先生我煮饭你跟孩子一起去调整了。他就用眼睛看着我。那我孩子就告诉我说：“妈咪，你不要傻了，可以调的啦。”那这个时候我就说：“那你煮饭，我和弟弟两个人坐在旁边调。”于是我先生拿了2张矮凳子，就坐在一人一边的，就这样调。时间过得很快，也不知道多久，应该是晚上了，我们就吃了饭。可是再看还是没有那一股冷气出来，还是不能够超出，不冷那这时候，我就和我先生一起到附近的还有电器店去看冰箱因为接近新年应该是接近新年那个时间，那我们就去买冰箱到了电器店的时候，因为新加坡的主户那个空间只能够放冰箱的，所以你太大也进不了，太小又不好看，对不对？这时候我们就挑到最后还是选不到，只有一台那个展示的 espresso。那我们就问他卖不卖？他说可以卖呀。当他去查他的电脑的时候，他是说不行，这一台还不能够卖，那没有办法了。意思是说明天他要出国了，那我说我自己去买。他就打个电话回家，告诉店里的人。我女儿接听电话，就说没有都会冷那你要买你赶紧买吧。那我们就他去因为买不到我们就到回到家的时候，我孩子第一句话是说：“弟弟，妈咪，冰箱冷他说冰箱冷真的，我们去看电视时候就觉得很不可思议。原来他是说不要傻了，不可能他就去，真的整个冰箱有那股冷气，所以可能那一个冰箱我们可以用多2年，直到我们搬屋子的时候都不用了。所以是不是长生学很有效啊？那这个是我第2的见证，当然我还有很多的分享因为老师在上课，我们也不能够说得太通。那第2就要鼓励你们在座的学员，毕业过后到我们的关怀山去实习，敢伸出你们的爱心双手在哪里？对了，刚才有练歌我们的爱心双手带着你们的爱心、耐心、慈悲心到我们的关怀站去，用我们的爱去帮助这些需要关怀的人，好不好？好所以不要怀疑自己的功
都是一视同仁。只要你有上过长生学，敢用你们的爱心、耐心、慈悲心去对待每一件事物，相信你们会做得更棒。